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atherine， 欢迎回到我频道。今天是模拟市民四猫狗总动员系列的第十集，那我们就来继续吧。你的小极光还在睡觉，睡得还舒服吗？睡得还香甜吗？终于可以好好的睡点觉，别人来打扰了啊！真是穿着的这个500点花的好值得。好，小极光赶紧睡吧。等下睡醒之后呢，我要把这个家里的这个黑莓全部搜刮完毕。因为妈妈呢实在太忙了，没有时间整理花园啊，从小极光只好孝顺一下，帮家里的这个黑莓公关农场呢好好整理一下。整理好之后呢，当然要顺便收钱了。好，小极光睡吧，睡醒之后再说了，先睡一下。诶，奇怪，姐姐没有去上班吗？把姐姐发出绿色眼影。姐姐怎么了？当警察太累太忙了吗？忙到没时间洗澡，浑身散发绿色烟雾，天哪！好吧，你就哇，妈妈果然是妈妈，无论女儿散发什么颜色烟雾，都还拥抱。好啦 ，Ariel 赶快去洗澡吧，不是要上班了吗？好像9点上班，对不对？等一下，姐姐要回去上班了，那么小姐刚睡一下吧。哇，等一下，我突然发现事情啊，我们小草莓呢默默开始游泳，太厉害了吧！小草莓自学，完全没有人教他开始游泳，太厉害了吧？怎么这么强？小草莓游泳的样子，我们仔细观察一下哦。这个脸，好好笑哦，真的好强哦，自己学会游泳哎。然后小草莓好像还蛮想游泳的，哇，跳起来了，不游了，发现人在盯他，不游了，太强了，哇，还甩一下，太酷了，他们竟然跑去游泳哎。而且还主动跑去游欸，真的好好玩哦。好，小极光睡饱了吗？还差一些，我让小极光呢一次睡饱睡足再起床了。哇，小草莓走过来这里跟小极光一起睡欸，游完泳一定超累的吧，躺在这里真的好可爱。好，小极光赶紧睡吧。哇，我小极光终于睡饱了，跑醒来之后呢先帮小草莓加饲料，这里帮小草莓加饲料，然后叫他来吃咯。过来吧，小草莓要饿坏了。好，来吧，小草莓快来吃咯。我小极光呢来这边先上个厕所，然后呢洗个澡，洗好澡之后呢等一下要吃东西，吃完东西之后呢要把这农场赶快的处理下咯。修成完毕之后，我们小极光就要回家了，要回家就是努力生活赚钱。好，赶快吧，小极光来这边上个厕所，上完之后呢等一下冲个澡，然后等一下呢去吃东西咯。要吃什么东西呢？吃妈妈做的蛋糕。好，我看一下冰箱还有什么东西。冰箱还有，哇，果然全部是蛋糕类的，都是碳水化合物。有这个哥哥做的饼干，还有哥哥做的棉花糖，然后蛋糕。那么小极光吃一点健康的，不要总是吃这些高热量食品是吧。好，那么小极光呢吃一个这个吧，吃这个粤式春卷，越南春卷，吃个家庭份，好，做个家庭份，等一下叫妈妈一起来吃。我们小极光亲自下厨给妈妈做东西吃，感觉超温馨的。好，我们小极光洗好了，洗好之后呢外军做东西吃，拿出这个粽叶包的食材，感觉好专业啊。然后呢开始切，哇，从揉面团开始耶，这太强了吧，可以娶回去当老婆了，超强的耶，从揉面团开始。这个春卷呢，上次小极光去电玩节吃到的东西，只要吃过那个小食摊食物呢，回到家里之后就给自己吃的做做看，真的好厉害，吃过一次就知道怎么做了。好，看你吃吧。哇，什么东西？芦笋啊！所以这个春卷里包芦笋吗？感觉好健康，还包什么洋葱？真的？还有什么呢？加点胡椒盐，哇，都闻到香味了。然后呢料切好之后过来这里拌一拌，加一点油，做好了吗？感觉差不多咯。哇，我们小极光的厨艺技能默默到达等级四耶，其实还蛮高的。好，来吧小极光，就大家全部人一起来吃咯，来这边试一下我们小极光的手艺，看有没有好吃呢。好吃之前我们小极光来这边铺一下吗？铺一下桌子，来一个休闲的红色怎么样，来摆一下盘子咯，摆盘一下，感觉超好吃的。哇，这休闲的是格纹的，好摆好咯，小极光来这边吃一下吧。
吃一下这个，然后过来这里，就过来这里吃。然后边吃时候呢，边跟大家聊天，跟哥哥聊一下，跟哥哥聊一下什么呢？聊一下食物，跟他说我的食物好吃吗？我做的春卷好吃吗？然后跟姐姐聊一下咯，跟姐姐来一个真诚赞美。再跟妈妈聊天，问妈妈说你觉得食物好吃吗？我做的手艺如何呢？跟妈妈讨论一下食物口味咯。虽然说小鸡刚做的食物一定是没有妈妈做的好吃了，但妈妈的厨艺技能到达等级十了。可是妈妈毕竟是开餐厅起家的嘛，所以手艺一定是超级好的。哇，哥哥已经默默吃完了，吃太快了吧。看我的烤鸡光做的还蛮好吃的吗？还发光哎，发亮，品质是超级好，太好了！看我小鸡光也是有当厨师的天分。好了一下喽，就再老一下，然后等一下要去收成也没了，赶快吃吧。好，那小鸡光呢？继续跟哥哥聊天吗？跟哥哥来一个明亮天，跟他聊天一下。哥哥为什么站着坐着不好吗？哇，妈妈也吃完了吗？没有，姐姐有在吃吗？还没有吃完。好了，赶紧吃吧。正边讲话边吃饭，吃超慢的，吃超久，小鸡冠都还没有吃完。然后小草莓过来了，可惜不能给他吃春卷，要不然能让小草莓一起吃，感觉应该超好吃的。哇，姐姐到底怎么了？姐姐浑身发痒，哇，起红疹了，然后冒绿烟。姐姐你怎么了？要不要去洗个澡？这看起来好像不太舒服的感觉。对啊，感觉姐姐好像很不舒服哎。就算是洗个热水澡。好吧，我们小鸡刚吃饱了吗？赶快吃吧。他们小鸡刚吃饱了，吃饱之后呢，赶快来这边收一下。收好之后呢，等下回家咯，明天还要开店，我们要看着兽医院。来吧，小鸡刚，这边先喷洒农药，这农药还是喷洒一下好了。然后呢，全部这边还没浇水，哇，我的天呐。然后再全部收成一下咯。来吧，小鸡刚冲刺。快点！今天我们要把这农场完成，这个真是农场太大了，弄好久哦。哇，我们小鸡光弄到凌晨六点，终于全部喷洒农药完毕，浇水完毕，终于快可以收成了，真弄好久哦。好，我们待会看一下喽，就这么收成会有多少钱呢？希望这些值得的，应该超多钱的，因为我们这个家的黑莓超级多，然后还有奇怪果实。好，这边赶快浇一下咯，快点快点，浇完了吗？哇，这个又要浇了，然后小草莓又饿了，该不要中场休息了吧？好，来吧，我们小极光呢来这边帮小草莓加个饲料，然后我们小极光呢也需要上个厕所，然后小极光也需要吃东西。怎么这么忙碌了？哇，等一下，家人怎么搞的？姐姐为什么不穿衣服？妈妈为什么不穿衣服？为什么大家这么的大解放啊？是怎样？天气很热吗？每个人都亲近大自然，把哥哥吓一跳。奇怪，姐姐怎么不穿衣服？看哥哥吓到了，他怎么搞的？爸爸呢？爸爸好像不在家。妈妈不穿衣服，姐姐跟着不穿衣服，他怎么回事？这个是新流行吗？怎么感觉这个流行不太好？好，算了，我们小鸡光太忙了，实在没有空看冷心了。他们小鸡光都来去帮小草莓加饲料，加完之后呢，上个厕所，上完厕所之后呢，快速吃个东西，来这边吃个快餐，快点就好了，快速一点，吃一个不用钱的快餐，吃什么呢？吃一个微波食品。然后等下边吃的时候呢，边坐着看电视，坐在这里，然后看美食节目，没错，是美食节目。好，快点吧，小极光，时间不等人。看这本书院已经休息了好多天了。好，赶紧了，小极光来这边微波一下。是什么东西呢？微波泡菜火锅，哇，好好吃，闻到香味了。好，赶快来吃吧。这里什么东西？微波牛排吗？好像是诶，牛排还是汉堡排之类的东西，配上马铃薯泥还有绿豆。好，就过来了，小极光坐在这里。然后呢，边看电视边吃，赶快吃饱，然后补充吃位置。等一下就是来收钱东西了。哇，哥哥也过来了。小鸡光呢，边吃边跟哥哥和妈妈聊天。妈妈，你还是不穿衣服啊？好，跟妈妈讨论一下哦，讨论一下兴趣。妈妈，这么解放真的好吗？他们小鸡光吃饱了，好，快点，
来这边继续修成，终于可以修成了吗？啊，不行了，这小机关太不舒服了，无法修成。啊，怎么搞的？是家里太脏吗？可能是。哇，天哪，那小机关来这边小睡一下好了，这杯子先清一下，真的好脏哦，家里怎么空盘那么多，等下吃完东西都不收了。好，收一下吧，小机关收一下，家里空盘真超级多的。好，那么小机关呢，来去修成一下咯，快点冲刺，一口气修成完毕再回家休息。过来这里，等下我们看一下咯，最近可以赚多少钱呢，超期待的。真的太好笑了，我们小机关这趟回家园艺技能默默提升到等级6耶，真的好夸张哦。可见我们小机关做了多少园艺啊。哇，不是啦，修成到一半不能修成了，说太不舒服了，又得睡觉了。啊，我的天啊，好的，睡一下吧。好，感觉差不多咯，差不多就好了，不用睡太饱，快点过来去修成吧，赶紧修成一下。这也是为了拿到这些果实花费好大功夫哦，前置作业真的超级多耶。哇，想到解禁耶，好想去哦，可是我小机关的又快累死了。真的还是没空逛街啊，算了，修完果实再说咯。哇，我们小机关全部修成完毕了，那我们看一下吧，究竟可以卖多少钱呢，是不是哪些回家种啊，感觉回家种一些。哇，黑莓超级多的。好，那么小机关回家吧，跟家人说个再见，给妈妈拥抱一下。妈妈在哪边？妈妈在这里。妈妈还是不穿衣服。好，我们小机关来就拥抱妈妈一下了，跟妈妈说我们要回家了，下次回来看你们。他拥抱一下吧，拥抱在这里，来抱一下咯。跟妈妈道别之后就要回家了，来妈妈抱一下吧。怎么了？我小机关吓到了，觉得奇怪，妈妈怎么不穿衣服？姐妹要拥抱了吗？不抱，好吧，算了，小机关被吓到了。好，小机关回家吧，你觉得大家都有点忙碌啊，妈妈跟姐姐发生了新的兴趣。好吧，小机关回家吧，我们小机关还是不要妨碍妈妈跟姐姐亲近大自然。好，就回去了。哇，我们小机关跟小草莓回到温暖的家，怎么办？有一种，这家虽然是很小，比较差一些，可是感觉不错哎，有一种自己徐静扫罗的感觉。好，小机关赶紧去睡吧。然后呢，睡觉同时，我来整理一下小机关的包包咯，挑什么植物呢？感觉可以种一些。好，这个发光果实呢，我们种一个吧。我们种在哪边？种在这里。好，种这边呢？这地方感觉风景优美，气氛佳。还是种这里，还是这边比较好。好，我们种这边呢，这个放在这里。我们每种植物呢，先各种一颗。然后这个金玫瑰花也种一颗。然后呢，这是什么东西呢？这个是接骨木也种一颗。然后还有什么呢？这个胡萝卜也种一颗。然后这个是，哇，这个是禁忌之果实。植物魔女是你的禁忌果实，这个种一颗吧。还有什么呢？再来种一个，黑莓，黑莓我们多种一些，因为黑莓的价值比较高，所以黑莓我们种一个几颗，十颗吗？赚钱赚钱。好，让我们黑莓的种十颗好了，先早卖掉哦。这样子，小草莓不要来吃哦，这个是赚钱的工具。好，这个收成一下吧，别收成了，种一下，底下就全部来种一下喽。来，小极光先种吧。种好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来卖一下了，看是究竟这果实可以赚多少钱呢。妈妈这么快要想念小极光了，妈妈说要不要去逛街呢。啊，小极光真的好没空啊，下次吧。好，我们小极光全部种好了，虽然说位置有点奇怪，可是还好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吧，究竟可以卖多少钱呢。首先发光果实卖一下，这个我们全部卖掉，这里99元还不错。玫瑰花呢，哇，100多元啊。然后接骨木呢，57元。胡萝卜呢，胡萝卜多少？哇，100多元啊，其实还蛮值钱的。那我们的这个呢，这个禁忌之果实呢，0元，什么东西这么夸张，0元啊，真的真的不好钱呢。好的，这个留着吧。那黑莓呢，哇，等一下，我们看错，黑莓竟然可以赚7500元呢，我的天啊。那么黑莓多种一些好了，这真的是钱太多了。好，黑莓多种一排哦，太夸张了，7500元呢，怎么这么夸张？
已经夸张到我已经不知道讲什么了。对啊，那小极光根本就是有钱足够买那些制药机什么的啦。哇，这也太好了吧！还这边的中一排啊，我们黑美多中一排好了，因为实在是太多层了，有不夸张的。金鱼草呢？金鱼草赚多少？140。对啊，7500哎，真的好夸张哦，超级夸张的。好，这15颗我就差不多了，再多小极光可能也没有时间照顾了，那我卖掉吧。哇，7300元，哇，真是有股爽快感。好的，混看一下吧，我们可以给我们兽医院添购什么东西呢？我们来买一下咯。我们首先就是要买个制药机，买个制药机还有自动贩卖机。自动贩卖机呢是950，然后制药机呢，制药机多少？这边650元，不是说很贵，所以只要转个2000元就很够用了，真的好开心啊。好，那我们转一下咯，我们转个2000元。好，那我买个制药机吧，这里制药机放这边。好，放这里制药机，然后再买一个自动贩卖机，自动贩卖机我们放到这里，让客户好买。好，放到这边呢还是放这里？感觉放这里也不错哎。好，放这边吧，还是放这边？感觉放这边好像也不错。要不然我们自动贩卖机放这里好了，这样子不是桶的放这里。好，制药机放这边，那我们就是买个招牌，还是先盖墙壁？肯定把墙壁盖出来啊。好，我们先把墙壁盖出来啊。好，那我看一下哦，首先我们先盖一个房间，看能不能盖一个真正的房间，不用住在户外了。这个我拿过来，然后呢这个过来，这什么东西哦，自助餐，6000只三明治。好，我们盖个房间吧，盖这样子，不要说太大，太大我们肯定不够钱，哇，钱不够了。好，我们再转一个3000元吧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盖这样子，这个大小。然后我们前面呢盖一个门，我们的门呢要用哪个呢？门用这个吗？还是这个？这个蛮好看的，用哪个呢？好，那我们用这个好了，放这边，这样子。这边盖个楼梯，我们楼梯要盖什么呢？我们楼梯选用白天好了，看不清楚。我们楼梯用，你不要说太贵了，我们楼梯用这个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哦，还是白色的，看一下哦，白色的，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吧，楼梯。那我们这门呢？这门什么颜色？这门我们选用，感觉这颜色蛮好看的，这个咖啡色。好，用这个吧，感觉楼梯太白了，楼梯颜色换一下哦，楼梯用这个，这样子。好，门的颜色我们用这个好了，感觉跟我们家的搭配。好，这样哦，那我们盖一些窗户吧，窗户用窗户的话，门口放一个超华丽的窗户吧，放一个这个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哦，这颜色呢感觉可能要跟门颜色相呼应吧，所以我们选用这个，对，门就这个颜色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颜色哦，跟门颜色搭配一下。好，这样子吧。那我们来个地基，地基要什么颜色呢？地基用跟我们家同颜色吗？这样，还是要什么颜色呢？这个蛮好看的，还是要红砖，来点红砖好像也不错。还是这个呢？还是要这个好像也不错哎，还是我们这个，这个，就是颜色呢？这边，这个是比较粉嫩颜色，还有这个黄色的。用这个颜色，那我们用这个吧，用这个颜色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咯，窗户还有多摆几个吧。侧面的话摆一些比较基本的窗户，那窗户我们摆这个素色的窗户，然后这边呢侧边摆一些窗户，其实超贵的，真超贵的，可是呢我还是喜欢窗户。好，我看一下咯，怎么摆比较好看呢？里面长这样，在这地方摆一个感觉可以摆两个，这边买一个，这样子。那我们侧边呢也摆个几个窗户，哇，钱不够了。好，我们要转点钱了，我们再转一个，还跟着钱转了，转个2000元。好，窗户呢这边再摆两个，这样。
哦，感觉不错。那我们试试上一个颜色呢，感觉好像房子有一点单调，就一下哦。我们是房子，我看一下，移到这里，这样子。然后地板换一下咯，地板颜色看着不是那么搭了，这里先擦掉。好了，这边呢我们盖一个这个十字路通过来，我们十字路是这个吗？嗯，是这个吗？不是，好是这个，这个我们连过来哦，这边连过来这里，哇，感觉蛮好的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整齐一点，这样。好，那我们上个颜色吧。我们的兽医院的话，墙壁外墙有什么？外墙用一个，外墙的话，我们用点石材吧，用点这个石材。这边我们用石材，然后这里也是，然后这地方呢，用一点木材。这边来两根柱子，柱子用最便宜的，这个好看吗？这个还好，这个呢还 OK， 这个呢？这个我比较喜欢，好，用这个哦。好，就买两个柱子，然后侧边呢，我们这边跟我们家同个色系的，比较的融入的感觉啦。好，这地方我们用白色，然后后面呢也是白色，然后这里呢用木头。好，这样吧，是不是来点屋顶啊？屋顶要什么呢？屋顶的话，我们用同一个吗？好，屋顶部分我看一下哦，看这个好不好看？我们这样子。用一个稍微斜度的好了，好这样吧，屋顶用这样，感觉还蛮可爱的。好的，这样子哦，斜度不用说太高。好这样，那我们屋顶颜色呢，用统一的这个，黑一点吗？还是什么？我们用这个屋顶，还是用这个？好吗？这个屋顶边缘呢，来一点这个。这样子，还是这样子呢？还是要这样子，好吗？这样子。然后这个上面呢，我们用白色吧。好，那这样咯。那室内呢？室内用点墙壁。室内我们用一个简单的颜色吧。我们用这个吗？这蛮好看的。好，我们室内暂时用这样哦。然后室内地板呢，用铺点地毯吗？还是不要好了，要不然等下沾满了呕吐。好没有这个木头吗？这木头蛮好看的，这个，哇，超好看的，好没有这个哦。那我来摆一下吧，我们接待柜台呢放这里，放这边，让大家走进来的时候呢，可以在这边马上点餐。不是啦，来这边报道。然后我们的看诊区呢在这边，看诊区在这里。啊，按错了，这样。然后我们的自动贩卖机呢放这里，在这边排队报到时候呢可以买东西，还是放这边，放这里好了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的灯呢放也在这里，这样。然后我们再放一个这个巨型灯吉祥物，这个放门口好了。那我们这个墙壁呢可以直接卖掉了，我们上面猫咪拿起来放这里，然后这个墙壁我卖掉。那我们这垃圾桶呢放这里，垃圾桶放在我们的看诊区旁边，放这边。那我们的制药机呢，是不是在家里制药，还是在这边制药？那我们制药机呢放那边好了，我们换一下咯。我们的看诊区放这里，在这边风景优美的地方看诊，可能宠物也会心情比较放松。好，那我们制药机呢放这里，这里走，制药机放这边，一次桶放这里，好，太好了！哇，那我们兽医院终于有一个室内环境了，感觉好开心哦，超开心的啊！这里怎么了？这里怎么有东西？好，这里把它填满呢。这边我们用木头好了，这边我们用木头，这里木头，上面木头算了，后面这一片，这边呢干脆木头算了。好，这样吧，哇，超开心的！我们的兽医院呢，终于有一个像样的样子了，有一个室内了，真的好开心哦！突然觉得啊，之前花那么时间在弄那个农场，真是物超所值哎，超开心的。好，那么今天玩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这影片，如果喜欢，记得帮忙一个赞、分享、留言，
还有别忘记订阅支持最新消息哦。感谢收看，拜拜。